大家好，我是小龙，今天过来收的名贵鱼啊，现在已经到地方了。昨天下了一天的雨，可能鱼会很多，看一下啊，好期待。 虾好肥，小的放，这个看挺大啊，小白条不要。那鲶鱼，看。 好臭啊！今天的主角，沙拉米。好多虾。收了。 给它夹了一下，这下夹人不疼了。小的给它放了，长大再抓。这个虾很甜，不过这个虾好像看起来还是不少。看这种，青头部待会给它拿上岸，青头部不能放上岸。像这种给它放，太小，虾苗。 干起来颜色很漂亮，待会它就变黑了。倒出来。哇，这两条。 肚子鼓鼓的，看，里面全是虾。这家伙就是进来吃虾的，没有虾的还不进来啊。这种给它扔了。哇，好多虾。这个还小。 虾给它收了，虾米给它倒，这种给它放了，虾收了。 朋友们，今天渔获收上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刚才这个收的时候呢，那个虾很多，然后那个就把一点虾拿起来养在这河里面。因为活水养的话会好一点。这个下播的时候才会用，所以说这个咱不着急。那个就先让它有保持一点活性，就先养在这里了，给大家看。看这今天的这个虾很漂亮啊，都是活的。然后这里面的话有这个，还有一点虾。 也有这个沙滩里，看这货，今天主要抓的这个货，主角。这藤角的话是这么久以来啊，很少抓到这个活的，这个还是活的，因为它这个需要这个定时的一个呼吸，所以说它进的时间不长呢，它就还能保持活性；它进的时间长了就没有活性了。今天是一个这个林松的一个算是一个伙计吧，然后他那个就是要这个藤角。 他说那藤角吧，就是那个，放点那个红糖，然后呢，放到里面熬那个汤，就
就是那小孩治那个咳嗽的，不知道真假，大家如果有懂的，评论下方留言探讨一下啊。因为这个确实我也是第一次听说，然后这个药性怎么样呢？咱也不知道。但是我们当地人说，吃了很好，就是有很多的这个案例，然后呢熬这个红糖能吃咳嗽吃好，这个也不知道真假，反正他吃好了，我再去了解一下，看看如果有没有这种，就是真有这么好的效果，那我就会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的话这个鱼货很不错，那咱就回去了。今天这种沙朗里的话，像我们这边啊，像江浙一带卖的很贵啊，那都是100多以上的。我们这边的话都是那个，也还算可以吧，价格不是很贵，但也不便宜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么多，咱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